又没人，不坐。看什么看？讨厌。哎，你好，海爸，你要上楼？我去25楼。25楼？那我也去25楼。哎，来了，快进来，快进来。哎呦，孩子，哎，孩子，你是个男的女的？女的。女的，长那么大个，你多高？1.8。啊，哎呦，我亲娘！我看了你，我觉得得有起码1.9米。哎，你这个小女孩长那么大个，真浪费，给俺儿子匀一点就好了。俺儿子1.5米。哎，你小姑娘，你这个神采，你是干什么的？我是运动员，阿姨。运动员？我一看就知道你是运动员。你是？你别说哈，阿姨猜猜你这个身高，打篮球的？不是啊。你是不是？你不用说哈，大粗胳膊，大粗腿，玩柔道的？哎，也不是。散打？也不是。举重？不是。哎，我是游泳。游泳的，阿姨一看就能看出来，游泳的，游泳好，游泳的小姑娘吧都漂亮，漂亮不说，命好，都能嫁给土豪，土豪就喜欢这样的。阿姨，他们是跳水的，我是游泳的，我们不一样。哎，你学游泳是不是也是想嫁土豪？你考虑过没有？我们可能膀子太粗了吧。膀子粗？那是外边看起来这样，其实还有更深层的内涵。阿姨都有过研究，你看哈，关键在什么？两个字，镜头。哎，你看，跳水的从站在板子上开始蹦跶的时候，就有镜头跟子；趴进水里边出来，就连洗澡都有镜头跟子。对不对？是不是这个道理？你会想想哈，你们游泳的时候。那么一排人站着呢，啊，咔就进去了，扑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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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想加个营，我都不知道跟谁加，对不对？好不容易露个脸，怎么露？对不对？跟个河马似的，是不是？你说人家土豪看看个电视，找个媳妇儿吧，一打开电视，哎呦，大河马真可怕。找不着啊！怪不得我找不到男朋友。你没有男朋友？对啊。说实话，你这样确实不大好找。哎，你参没参加过什么比赛什么的？我参加过。我儿子从小学就开始参加游泳比赛，哎，获得过青岛有个很有名的一个游泳比赛，叫“我是青蛙腿”，哎，他获得了亚军，荣获了“蛙腿王”的称号。哎，你参加过什么比赛没有？我参加过2次奥运会。你参加过2次奥运会？我还参加过世界杯呢。来，孩子，我还能吹呢。你看啊，前两天过中秋的时候，我还做过天宫2号，上过月球。孩子，我跟你说，吹牛，注点意，是不是？你以为你是他？你认识他吗？我认识他，他就是那个在电视上，就是叫，就是那个很有名的人物。你看我俩像吗？他是个男的。哎，他还是哑。一般说，这个哑好像有点像。没人跟我们哑一样。你就是他，你就是那个58秒9。对，那个。什么会啊？不管什么会，只要能拿金牌，不是铜牌，就是好样的。我也拿过金牌，世锦赛的金牌。世锦赛的金牌。对呀、啊，还差点破世界纪录了呢。哎呦，我亲娘，你可以，孩子可以啊。哥我粗嘛。哎，你又拿金牌又拿铜牌的，你是不是就发了？不会，运动员就是运动员。我们游泳不光是为了钱，我们是为了荣誉。啊！
是赚多少钱不重要，是不是？对，钱不重要。啊，我希望你妈也这么想。我妈也这么想。你逗我。哎，阿姨，这电梯怎么一直不动？是不是坏了？哦，我就没摁。那阿姨，我还赶时间呢。不着急，我来摁，我来帮你摁，来。现在你有的是时间了，是，手速很快。阿姨问你，你有没有对象？没谈过，从来没谈过。哦、刚才说来哈，谈过。那么你想找个什么样的？阿姨认识很多男孩，阿姨可以给你介绍一个。我喜欢阳光爱笑的男孩吧。阳光的，爱笑的。哎呀，爱儿子就这个样。我觉得今天简直就是缘分，你发没发现好像是一股命运把咱们推到了这个电梯里边。阿姨加你个微信。阿姨，我没带手机。没带手机啊？没带手机。 没关系，你记一下阿姨的微信号啊，拼音挖腿王妈妈。好，记住了。记住记住了吗？记住了哈。那个什么，现在阿姨要送给你个小礼物。哎，阿姨别那么客气，不用。这个东西是俺青岛独特的东西，叫做海滩神器。啊，是吗？哎，对，你看你这个脸，平时在水里边拍过来拍过去都拍肿了，太可怜了。没事，这个可以给你预防一下。哎，你把眼睛闭上。哎，好。不准偷看哈。嗯。哎。阿姨还为你准备了一个。我也带了。阿姨曾经立下了一个誓言，将来看上哪个儿媳妇就把她送给她。来来来，带上，这让阿姨看看，不用给阿姨客气哈。好嘞，走。等会儿哈，头发。哎，不对，你这个怎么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我觉得挺舒服的。我嘴有点挤住了。你这样，你连防晒霜都省了。还到了。没见过世面。英子，我还在一楼。我去25楼。走，阿姨带你上去，咱们慢慢聊。阿姨，我不想坐电梯了。